今天要求不高，只要来一个一条100斤的就够了，哈、啊，我们就躺着睡觉。哎，来了，终于漂亮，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微微，今天是我花10万包下这个水库的第4天了，看这个水，你吃了吗？咕咕咕咕咕。Hello， 早上好，小宝贝，吃早餐啦？啊？怎么啦？心情不好吗？放心，我不会吃你的。你说什么？想家啦？那个鸡圈有什么好呀、啊？这我这不好吗？三分手旧的，别想家，有我陪你呢。来吃，你吃呀，我自己早餐都没吃，都给你吃了。Hab die Welt verflucht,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. 看一下鱼怎么样了？哇，香啊！又是吃鱼的一天。好，我们要给它小火翻个身吧。哇！开吃开吃开吃，兄弟们，吃好赶紧上吊位。嗯，又是饱饱的一天，今天有力气钓鱼了。不是我不洗锅，是我这个要留着晚上吃的。好，别拍了，换衣服了。当当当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衣服换好了。昨天我们钓的鱼啊都比较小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干大活。去菜市场才卖了86块钱，这样下去这一个月我们不得亏得血本无归呀、啊！今天我们直接搞大火，用一根9米的猛攻战将，走嘞，上吊位，揭开饵，两包草青王，大小通杀，就钓它的青鱼和草鱼。好，还是用我姥姥的洗脚盆啊，哈。我姥姥的洗脚盆怎么也想不到原来它的用处这么大，让它静静的在这里反思一会儿，哈哈，要想生活过得去，每天必须来点力，仪式感走起。赞美钓不到大鱼已经疯了，滋啦啦，美滋啦啦，美滋啦美，啪啦上吊位了。今天20+18的线组15号钩子打行程，9米的战将无畏，走，大鞭走起 ，biu， 哇 ，biu 的斧真的是越来越喜欢自己了，沉浸在自己喜欢自己的状态啊。今天要求不高，只要来一个一条100斤的就够了，哈、啊，我们就躺着睡觉。来了，终于漂亮，我，哎妈呀妈呀，我天哪，什么鱼，什么情况？不小不小，应该是个草鱼，哇，我今天硬扛，我把你撒娇随意，我硬扛。来，我们往下带，往下带，往下带。来来来，过来，快快快，我去，我去，我去。他想干嘛？哎，哇，这条，我这条不带，不小，不小，不小。等一下，来来来，下来下来，再不下来，来，我也感觉不是草鱼，应该是青鱼。来，我天哪，这么运气这么好的吗？哎，来，我带上来，带上来，是大青吗？哇，小青，哇，快帮我拎大线，这惊喜来的太突然了，来，哇，这惊喜来的太突然了，挑战花野垂钓的第4天，收获一尾30多斤的亲宝宝，啊，这太开心了，嗯，好开心，好开心，来，我们赶紧下网，这个运气太好了吧，下来就直接弄个30+的，这窝里肯定还有鱼，我们继续守啊，那个小的肯定是只是来探个路的，这太小了，弟弟，来，还没有给我弄下水，都是弟弟，来，继续啊。
嘿嘿 ，view， 漂亮！这救生衣穿着很影响六鱼，白穿了。啊，你就一边待着。哎，一，我数一二三，肯定会吃。来，一、二、二点五，哈哈哈！这么不给面子的吗？哎哎哎，来了！哎哎哎，吃吃吃！一、二、三，哎，走越漂亮，我来了，又一尾什么小鱼，哇！直接给它钓飞起来了，我的个妈呀！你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你知道我多大的先主，多长的干活，像这么小的一个小家伙来。哎哇！你们看到刚刚飞起来的那个状态吧？来来来，给你也下货啊！哎，还是要给你留着的。哎，来一条是一条啊！好小一位，给他打起飞，走走走下去，走你 ，view， 屏息凝神，坐等大鱼上钩。看这杆会不会是大青大草？来。兄弟，浮漂已经下去了啊！来看，现在没在动，现在是这样不动。哎，开始，哎，上来了，来来来，打赵云，我漂亮，哇，可以来了，小宝贝，上来吧，哎，给你飞起来，哈哈，哇，这太过瘾了，这水深十多米深啊，又这么长的杆，又这么大的线主钓这么小的鱼的那手感完全不一样，非常的爽，来。来来，今晚又要吃裸灰鱼了吗？来，漂亮，我，哎呀，哎呦，我的妈呀，直接给他拍到沙滩上了！哎，有我这样钓鱼的吗？太不讲武德了，直接给他弄到沙滩上了。来，漂亮，看啊，又一尾裸灰鱼。今天总的来说运气还算不错的，给我上了一条30加的大青，还两条裸灰鱼。来，我们继续啊，看还有没有能守住更大的。biu， 漂亮！哎，这个流氓哨吹的好不好？哎，你听到我吹哨子没？快上来哟，里面的大宝贝。哎，看到没有？浮漂下去了，哎，咚，咚，咚，现在是四目，哎，两目，哎，四目，哎，哎，五六七八目了，现在，来，我给他打，哎，应该是接住，哎，又下去了，你再给我来个有力的顿口，我保证拿你，你信不信？我忍你很久了，有本事你给我来个有力的顿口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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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我打他，接住了，可能来了，我说吧，接住了。哇，这个葫芦都出来了，漂亮，上来，哎，好，是不是没见过我钓鱼这么猛的？哈，上来上来啊，直接给它飞到沙滩上，怎么又是裸灰鱼啊？怎么又来一条裸灰鱼啊？这个裸灰鱼的个体还可以啊。哦，对了，钓了一个下午的鱼，我家小宝贝都没喝水，肯定渴到了，这么热的天，走，小宝贝，我来了哟，来，渴到了吧？不好意思，光顾着钓鱼都没管你，来喝点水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慢慢就习惯了啊。那我带你去散散步，然后顺便熟悉一下我们这边的环境，好不好？接下来一个月就你陪我了哟，走，走。咕咕咕咕，咕咕咕咕咕，哎，你不想散步吗？不想散步吗？那行吧，那就给你两天时间适应一下，好不好？哦，对了对了，我还没有给他取名字，我叫微微的话，那你该叫什么呢？要不你们帮我想一下吧，他该叫什么比较好？